去日本你会买什么的？药妆店，对不对？在日本很多成药的确很有效，但是我这边要提醒去日本药妆店购买成药品的朋友们一些简单的小口诀。第一个，感冒药小心 D 的成分，止痛药小心 A 的成分，眼药水标示如果是结膜炎使用的话，你不要用七天，为什么呢？让我来一一和大家说明。感冒药注意 D 是什么呢？它其实就是二氢可待因 dihydrocodeine。 我们都知道可待因它是一种成瘾性的药品，但是因为它很好用，所以在医学上很多的止咳药水它会含可待因的成分。那可待因在台湾的是一种合法的使用的，但是二氢可待因在很多国家就不一样咯。比方说在美国，在台湾二氢可待因它并没有被通过使用在止咳药水或是一些感冒药成分，但在日本它是通过可以使用在止咳药水的。所以在日本的一些药妆店购买的一些感冒成药，它里面就有可能会含有 dihydrocodeine， 就所谓的二氢可待因。那它很有效，但是因为它可能会具有比可待因更多一些成瘾的问题，而且它可能会造成一些其他嗜睡的副作用也会更明显。所以如果你用了这个药品之后，如果你是一个运动选手，如果你是要准备当兵，或是以某些原因被接受警方的毒品的查验的话，当你查出这个药的成分在里面的时候，你可能就会有麻烦上身了。所以去买综合感冒药，注意有没有二氢可待因 dihydrocodeine， 有 D 你就要特别注意一下。啊，第二个止痛药注意 A 是什么呢？哇，它名字好长啊，怎么念？我来念念看哈 ，Alisopropyl Acetylurea， 那简称 ALAU， 这是什么药呢？这个成分是什么呢？它有一种类似像肉毒杆菌的一个肌肉松弛麻痹的作用，所以其实在日本很多这个药是被用在很多化妆品里面涂抹之后呢，皱纹就看得比较不明显，因为刚刚讲过它有一些肌肉松弛的效果。那在一些疼痛肌肉紧绷，那如果用了这个药之后呢，它的确也可以造成一些肌肉的松弛，一个减缓紧绷的痉挛的一个状况，会有些止痛效果。但是这个药如果不是局部涂抹，是用口服的话，它其实会有很多的副作用，包括嗜睡。如果你开车，你就要很小心。那另外，因为这个药在很多国家是很少会用在口服的药的成分里面，所以它有时候也被报道曾经有过血小板低下这种的后遗症。所以如果你去日本买止痛药，如果有 A 啊，名字很长，但是如果你发现有 ALAU 这个成分的话，也请特别注意。那第三种状况呢，就是我们在出国旅行的时候，常常因为长时间坐飞机，或是因为换了一个环境之后呢，眼睛会产生一些症状，你可能会觉得干涩、痒，甚至流眼泪、充血。那在国外看医生不方便的时候呢，尤其是日本，大家常常会去药妆店买一些眼药水。那眼药水日文里面会掺杂一些中文写结膜炎，但是我们知道结膜炎其实分两种状况，一种是真正的感染啊，一种就可能是过敏反应造成的。那如果你用了感染的话，你必须要含一些抗微生物的药水。那如果是过敏引起的一些充血或是一直流眼泪痒的话，你通常会含有一些类固醇的药水。所以在你没有经过看医生的情况下，你买眼药水，或许你短时间滴的时候你会觉得有效，但是这种千万不要使用超过一个礼拜。如果一个礼拜之后你的症状还是没有缓解，请记得务必找眼科医师做专业的诊断和治疗。所以在这边我再提醒大家，很喜欢去日本药妆店买成药的朋友们，如果你的感冒药注意有没有 D， 所谓的二氢可待因在台湾是没有合法被授权使用的。而第二个止痛药如果它有 ALAU 很长的一个名字，它如果是口服的话，会有一些很明显的嗜睡，开车都要非常小心。第三个局部使用的眼药水，那在没有经过眼科医师的诊断之下，或许短时间应急可以来用，但是超过七天以上就不要再继续滴了，请务必找眼科医师。也祝大家出国旅游平安快乐。